讲给孩子的《西游记》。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悟空中文之西游记》系列故事。上一节课我们说到了唐僧师徒，他们历经千辛万苦，终于取得了真经。哎，这下他们该好好庆祝一下了吧？哎，没想到呀，他们又遇到了最后一个考验。我们快去看一看到底发生了什么吧。欢迎走进今天的故事《西游记之八十一难终圆满》。好，说到唐僧师徒呀，他们取得真经之后刚要走，观音菩萨就向如来佛祖禀报了。他说呀，唐僧四人取经用了14年，一共呢是5040天，可是呀还差8天才能够考验成功呢。哎，这可怎么办呀？于是呀，如来佛祖就命八大金刚追上了唐僧师徒，驾着云把他们送回去，留下真经之后呀再返回西天。这时有3位神仙也向菩萨交旨了，这3位神仙分别是5方业地、4职公曹、6丁6甲。他们交旨之后呢，还献上了记录唐僧师徒经历灾难的一个本子。哎，菩萨呀拿着这个本子从头到尾仔仔细细地看了一遍，数了数，哎，怎么只有80难呢？佛门中99归真要受到81难才算考验成功呀，还差一难没有完成，这可怎么办呀？于是呀，他赶紧让业帝赶上了金刚，再让他生一难。这业帝呀一晚上就赶上了八大金刚，悄悄地告诉了他菩萨的想法。八大金刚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呀，就唰的一下把风给停下了。哎，大家想一想啊，风一停，那唐僧师徒当然从天上直接就给摔落到了地下了。唐僧呀落到了地上，心里大吃一惊，赶紧就叫悟空，悟空快认认方向，咱们这是掉到了什么地方啊？沙僧说道，师傅你听一听，有水的响声，这是通天河呀。哎，说到了通天河，唐僧说，我想起来了，通天河的东岸本来有一个陈家庄，我们取经的路上就路过这里，而且呀那一年我们还救了一位陈家庄的一位老先生的女儿，他为了感谢我们还要造船送我们呢，幸亏那只白龟帮了我们。哎，说到了这里呀，唐僧师徒四人就陷到了取经路上的回忆里，他们边说边慢慢地往前走。可是走到水边的时候呀，忽然有人叫道，唐长老，唐长老，请来这里。哎，4个人吃惊地望过去，原来呀是大白龟在对岸叫他呢。唐僧师徒4人上了白龟的背，大白龟驮着他们要过河了。可是正游着的时候，白龟呀忽然想起那一年曾经托唐僧见到佛祖的时候问一问自己还能活多久。哎，于是呀就问唐僧道，唐长老啊，我之前求您见到佛祖问一问我还能活多久，你问了没有啊？哎，唐僧听到这里呀愣住了，原来啊他到了灵山把这个事情忘得一干二净，根本就没有问。哎，唐僧一发愣啊，白龟就知道他没有问，所以呀觉得很失望，就将龟壳猛地一晃，将他们连人带马还有我们的这些经书全都翻落在了水中了。可是庆幸的是呀，唐僧啊现在已经成仙了，如果是在以前早就沉在了水底，那白龙马呢还有八戒沙僧他们都会水，所以呀也没有伤到。悟空呢大显神通，
把唐僧拖出了水面，他们都没有受伤。可是呀，经包和行李全都打湿了。哎，刚才说到了大白龟非常的失望，那失望到底是什么意思呀？它有两层意思。第一层意思呢，就是感到没有希望，失去信心了。第二层意思呢，是因为希望没有被实现，所以不开心。那你觉得这个大白龟的失望是哪一层意思呢？没错，就是第二层意思。希望没有被实现，所以呢，不开心了。好，那我们来看一看啊，他们虽然都没有受伤，可是经书全都湿了呀，怎么办呀？他们想了一个办法，就是把这些经书呢，全都铺在石头上，一页一页的晒干。可是他们在晒的时候呀，有几页经书粘在了石头上，收取的时候呢，经书被弄破了，所以呀，到现在为止经书都是不全的，而且呢，晒经书的石头上还留着佛经的字迹。好，我们再看师徒四人啊，把晒好的经书重新包裹起来，驮在白马上，准备出发。这时候呀，八大金刚看见唐僧师徒呀已经通过了最后一关的考验，于是呢便出现在他们面前，驾着云直接送他们回东土长安了。好，刚才说到了他们经受了最后一关的考验，考验是什么意思呢？哎，就是通过具体的事件或者一些困难的环境来检验是不是坚定，是不是忠诚和正确。那我们来想一想，下面哪件事情可以称为考验呢？ A. 晚上睡觉。 B. 坚持长跑。你觉得是什么呢？没错，正确答案就是 B. 坚持长跑。因为长跑确实是非常辛苦的，那如果你能坚持下来，对你来说是一种考验。好，那我们接下来进入到答题环节。第一个问题，唐僧师徒从天上掉到了哪里呢？ A. 流沙河。 B. 通天河。正确答案就是 B. 通天河。第二个问题来了，驮着唐僧师徒过河的是谁呢？ A. 大白龟。 B. 八大金刚。没错，答案就是 A. 大白龟。第三个问题，大白龟为什么把师徒四人翻到水中呢？大家想一想，故事里面是怎么告诉我们的？没错，因为呀，他本来是托唐僧去问一问他还有多久能存活，可是唐僧把这件事情给忘记了，他非常的失望，所以呀，就把师徒四人翻到了水中。好了，那今天的故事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这一节课我们讲到了唐僧师徒呀度过了最后一难，回到了长安城，还学会了两个词汇，一个是失望，还有一个是考验。好，到现在为止呢，我们的西游记系列故事就截止了。怎么样，你觉得精彩吗？如果你喜欢这个系列的故事，可以分享给周围的朋友。那我们下次再见了。